苗栗鲤鱼潭水库干巴巴一片，甚至旧的台山县淹没超过半个世纪都能重见天日，蓄水量只剩11.6%。经济部长王美花宣布，苗栗与台中灯号从橙灯减量供水转为红灯的分区供水，在4月6号开始，那会比如说有一区是停23。另外一区是停45哈，会用这样的两区啊轮流停止。23号晚间，锋面带来水汽，终于下雨了。但直到24号上午9点为止，水库进账的1150万吨只够台中用水3天，限水为生活带来不便，小老百姓满腹无奈。但对便利性的部分，党是不太赞成，减压会比公务收入好吧？你个人是这样，都还是会有很多必须的用水，那大家就想办法啊，车子很脏也不用洗，把玻璃擦一下就好了。水情吃紧，石门水库蓄水量还有42%，但宝二、永和山、明德水库蓄水量都不到10%。降雨入不敷出，全台5个水库紧急释放验剂。面临56年大旱，中部建商超前部署，将建案工地地下水资源再利用。台积电台中厂区将来这里取水，缓解缺水燃眉之急。大力光也将跟进，上至科技大厂，下至一般民众，都得一起共体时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